今天我的主题是价值观，就是最好的战略和营销。然后讲聊这个主题之前，我跟大家介绍一下超人表现在的一些现状吧。OK， 我们目前是中国最大的一个校园应用，我们拥有3632万的一个大学生用户，是最大的一个大学生流量。然后我们大概日活现在已经做到420万，月活是1000万，也就是每10个大学生有8个在使用超人表。对，然后就是今年2017年全国总共超人表新增是650万，占了所有大学生新增比例86.7%。对，然后我们平台总共有颜值超过8分的美女有33.7万个，颜值超过8分帅哥是多少？18.5万个。对，然后我们累计有产生12万名的一个平台的歌手，还有带一些八卦消息啊。我们是一个工具跟社区的平台。当然今天介绍超表就简单带过了。然后我们现在开设中国第二大学，为每个大学生分班级，然后做整个大学生的一个职业培训。然后目前这块是做的还是挺好的啦。对，然后今天我主要的演讲的主题是价值观是最好的战略和营销。基于我们其实是一家很年轻的企业，说到创业其实我们并没有太多的经验，也并不比别人优秀，我们遇到过其实挺多困难的，甚至我们创业初期的时候根本没想过该怎么挣钱，因为甚至我们也不懂怎么挣钱。一开始就做款小小课程表，希望说能够方便到一些学生，然后帮到一些学生。所以当年我说能得到朱总青睐其实还挺不容易的，因为就是一个很简单一个小工具。但我觉得回到初心，回顾我们创业这一年，我觉得有3个词其实对我包括我的团队其实影响挺深的。这3个词是真诚、善良、利他，特别是利他心，一直是我们整个公司所有员工都一直提倡的，无论是对用户、对客户，还是我们同事之间，我们发自内心的相信，只要我们每一个人坚守我们的价值观，保持足够的真诚、善良，还有一颗利他心，我们就一定会越来越好。其实大家可能说我说这些话有点虚，但都知道90后快过30了。我越觉得这个东西真的太重要太重要了，因为90后创业真的不缺乏创意、执行力，甚至敏锐市场嗅觉。但我觉得建立在这个之上的一定是价值观，虽然这东西很虚。我觉得信仰是什么？我认为信仰是一个逻辑不可推翻的东西，而价值观也是。当一个东西是由逻辑可推翻的、可建立的，它就一定会被推倒。信仰是无法被推倒的，而且我认为人生来就是不受控的，人生来就是善变的。因为善变，因为不自控，我们就违背了我们的初心。什么东西该做，什么东西不该做，我们会在利益之间做取舍。所以只有伟大的价值观驾驭在我们人之上，我觉得有些事情我们才不会走偏。所以我觉得这几年创业下来遇到了压力也好，任何东西也好，我觉得只要你心中想着你要成为一个怎样的人，做一家怎样的企业的时候，其实什么苦你就不会怕了。而这个东西确确实实却帮到我们公司很大很大的一个进步。过去几年你知道，他知道 O2O 也好，共享经济也好，直播网红，甚至今天有全民问答、短视频、区块链，你会感觉每过一段时间就有一个新技术起来了，然后所有人就会跟风做这个东西。其实我也会焦虑你知道吧，就是每天晚上睡觉前就会想，你会不会落伍了，你跟不上这个节奏，这些东西怎么不去做。甚至我们的股东、我们的同事都会问，哎，这个新东西觉得挺适合我们，我们干嘛不去做。我就拿直播来说吧，我觉得当时包括我背后的股东、我们公司同事一直在鼓励我们做直播，因为认为直播是一个风口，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其实我纠结挺久的，每当我想到一个事情不知道怎么做决定的时候，我会想想我的价值观是什么。我在想直播真的能够给这个市场、给校园这个市场、给我们用户带来价值吗？我想想，如果仅仅只是在超人表开个直播，放一个帅哥美女去唱唱歌、跳跳舞、吹拉弹唱的，我觉得只是我跟用户之间在彼此浪费时间跟流量。看上去超人表的日活流量上来了，但我觉得它并没有意义。
所以那时候跟我整个团队沟通说，那我们能不能利用直播这样的工具去做教育呢？因为给同学们上上课，做点有意义的事情，那这个价值是不是更大一点点？毕竟我们时间是有限的。最后我选择了做教育。一开始做教育的时候，我们发展特别缓慢，课程是卖不出去的。每每遇到困难，我还是回去看我们的价值观，对比到我们的做法的时候，你会发现我们在卖课程的时候仅仅是用我们的流量把课程给卖出去的，我们考核的 KPI 指标是销售额是多少。你知道这个，因为这样做，你任何销售同事就会用任何营销策机让鼓励同学们去消费，同学买了课程就不会去学习，是浪费了他们的钱，花了冤枉钱的。因为只有让用户在我平台花了钱买了课程，真真正正去学完了，我觉得这才是符合我们价值观，才是一件有意义的事情。于是我们开始对业务进行调整，我们成立了超坑表第二大学，我们为每个购买我们课程的同学开始去分班，每个班有班长，然后每天督促他们学习。而且我们的 KPI 是只有同学们买了课程学完了，我们的销售的同事才能够去拿到业绩提成，我们考核的是同学们的一个课程完成率。没想到这个小小的改变却让我们整个销售额一直往上翻，翻得特别特别多。所以但是我们知道说，我们不是一家卖课程的公司，我们是发自内心去希望同学们帮助同学们，希望他们在我们第二大学里面能够真真正正学到的东西。其实当时我们在重新设计整个教育这个项目的一个过程哦，并没有太多的方法论去推导，而且我们也没有经验在特别在教育这一块，但是仅仅是秉承我们自己价值观，知道我们要做一家怎样的企业，我们却创造一个与众不同一个模式出来，并验证它是成功的。不仅在我们教育业务上，在广告业务上，我们也其依靠着我们的价值观来做事。我记得很清楚，一开始成立我们广告业务的时候，经常会遇到客户给我们投几百万的一个预算，然后要 under table 返点。我记得阿里巴巴当时投超坑表的时候，他们投后同事跟我说，under table 是阿里巴巴的红线，它一定是超坑表的红线。所以我们一直秉承我们价值观，但是就是因为价值观让我们少赚了很多钱。很多客户骂你这么傻，我给你投100万，请你多返20万到我口袋里，人家也不会知道的。而且我销售同事会告诉我，这是市场的一个规律，对。但是慢慢发现，其实我一开始我们真的很担心会影响业务，但就刚才说了，人是不受控的，只有价值观建立在人之上，是让你受控你不去做的事情。所以时间慢慢推移，我们就发现了，这并不影响我们业务的增长。当客户不再因为是有 under table 才来给你进行广告投放的时候，才是他真真正认可我们价值的时候。所以我们反而在这块业务越做越好。我记得就在过去的几个月里，刚有一个客户刚给我们一笔很大的预算，要求我们做一定的 sampling 的一个派发。当时我们把这个账一算，我发现根本做不完的，不可能。就算不赚钱，就算亏钱去做，都不一定能够做好。但是当时就遇到一些有些媒体为了跟我们抢这个单子，就直接承诺客户说这个单子是一定能做的。我记得那天很清楚，大半夜代理公司打电话给我，跟我说，他说于总，我说这个单子其实我是想给你们做的，年底钱就必须要花完，仓库的东西都得清出去，您派10万的 sampling 20万 sampling 其实我们也不知道，差别不大，对吧？这单子就把它拿了就好了嘛，对不对？我跟客户说，我说不行，我说您给我们多少钱，我们就做多少事情，多一分我不要，少一分我也不肯。客户当时特别生气，骂我们很傻，说你们这媒体没见过，行业规律，行业上不会像你们这样的媒体的。但是我们还是很坚持，我们很坚持我们价值观，我认为我们知道我们要做一家怎样的企业，做一个怎样的人，所以我们很大胆的拒绝客户。可是大家知道吗？就是因为这一个一个的拒绝，却反而在2018年的 Q1， 我们拿到了更多的预算，拿到这个客户更多预算，因为客户信任我们，他相信我们，我们一定能够做得比别人更好。超人表发展期不到几年，我们员工的平均年龄期也不大，但是我们相信，只要我们每一个超表人秉承我们伟大的价值观，做实事，用我们的青春来做点有意义的事情，我们就一定会越来越好。谢谢。